森林王子16谢尔坎归来。几个星期过去了，一天早上，毛克利爬上了拉玛的背。拉玛是水牛群中最大的公牛，别的动物开始跟着拉玛走。今天你们自己放牛吧，毛克利对其他孩子们说：“我要和水牛待在一起。”毛克利把水牛带到平原边上，那是河流从森林中流出来的地方。然后他从拉玛的背上跳下来，向竹林跑去。正如毛克利期待的那样，格瑞布拉德在那儿等着他。他们高兴地拥抱在一起，但格瑞布拉德看起来很担心。谢尔坎回到森林里等着你呢，那里几乎没有食物，所以他离开了。他很快就会回来的，毛克利。这次他会杀了你的。老虎回来的时候，你在开花的树附近的峡谷等我。毛克利指着平原对面的一块岩石，在那之前，你坐在那块石头上，好让我可以看见你。每天毛克利都放水牛，日复一日，他看着格瑞布拉德坐在平原对面的岩石上。大多数的时候，毛克利只是躺在草地上，按照狼爸爸教他的方式仔细听声音。如果谢尔坎走近，毛克利就一定会在寂静中听见他的声音。一天，毛克利看了一眼岩石，那里是空的。他连忙把水牛赶到开着金红色花的树那边。格瑞布拉德坐在那里，他背上的每根毛都竖起来了。谢尔坎已经藏了1个月了，格瑞布拉德说，但昨晚他和塔巴奇一起穿过了平原。毛克利皱起了眉头。塔巴奇？毛克利不怕谢尔坎，但是塔巴奇是另一回事。那只豺狼非常狡猾。不要害怕，我在黎明时遇见塔巴奇，处理掉它了。格瑞布拉德舔了舔嘴唇。首先，他告诉了我一些重要的信息。谢尔坎计划今晚在村口等你。谢尔坎现在在哪儿？毛克利问道。他在干涸的大峡谷里，河边那个。他今天打猎了吗？毛克利问道。答案可能意味着他自己的生死。他黎明时吃了一顿大餐。格瑞布拉德回答。很好。毛克利一边思考一边大声说道。这意味着因为吃得很饱，他没法跑得很快。如果我们数量有更多，就可以攻击他。但这些水牛不会攻击他的，除非他们闻到他的气味。我还不能用他们的语言向他们解释事情。你觉得我们能弄来老虎的气味吗？那样的话，水牛就能闻到了。格瑞布拉德摇了摇头。谢尔坎在河里行走，那样是不会留下气味的。一定是塔巴奇告诉他那样做的。谢尔坎自己是想不到的。毛克利站在那里，手指放在嘴里。我可以带水牛穿过森林，到达峡谷的尽头。我们可以堵住那一端，但是谢尔坎会从另一条路逃出去。我们也必须堵住另一端。毛克利看着狼。你能带一半的动物去那么做吗？我一个人做不到，不过我带来了一个聪明的助手。格瑞布拉德跑开了，跳进一个洞里。几秒钟后，一个灰色的脑袋突然出现了，热空气中充满了熟悉的打猎嚎叫声。
毛克利高兴地拍起手。阿克拉！